画面要带大家来看摆，这个是车仔，互人偷食，结果毋是人，是山猪。来看到花莲的凤林镇一个做田人，伊种规片的稻仔拢准备要收成，山猪煞来乌白偷食，规定山猪伫咧田的吞大，佮腿甲足落痛，食甲喙笑目笑，抑毋过这个画面互做事人笑袂出来，等石头甲因赶，佮互山猪甲伊银。做田人讲算笑，讲光头白日，欢喜道你艰苦着我，规气用山猪肉来换。 另外，这个画面要来看到宜兰苏澳的海洋运动嘉年华活动，伫咧豆腐甲风景区上场办爬船的比赛，嘛请真侪选手来报名挑战。有800外公尺团体接力爬船的比赛，也有个人爬船帮的比赛。选手大家拢功夫进展，希望会当拼到好成绩。 比啊声一下弹，选手真拼势咧过船，过这个大木船除了爱有体力，含队员嘛爱斗打架真好势。哇，歪了歪了！啊，你这个主会带啦！就算讲你速度搁较紧，若是去互歪车走正去，迄都拢白了工的。毋若是安尼，甚至还阁有诶伫咧原地安尼金龟鹅，现场是笑声嘿嘿叫，有够趣味的。它需要团队的精神啊，还要个人的努力呀、所以这个是一个非常棒的团体活动。宜兰苏澳海洋运动嘉年华活动，22早起伫咧豆腐角风景区才来举行这个大木船800公尺的接力赛。 含过船游大梭的比赛，老男孩加油！双边的船队拢真拼势咧过船，不过其中有一个安尼无细字，去互倒头拖船刷并过。现场还阁有这个彩船白冲影的大队接力，规个活动伫这个规划好的海域来进行，边还阁有救护人员含所有的参赛人员。 拢会当真安心来比赛。主办单位苏澳镇公所这2年推广这个在地的海洋运动，希望会当成真侪游客通来遮体验这个海洋休闲观光的魅力。记者综合报道。